广州日报社，全媒体记者景南。8月底至9月初，由于美元走跌，国际油价气势如虹，一度冲击70美元每桶大关。虽然之后回落，但高位震荡格局已经确认，在此影响下，油气企业的业绩有望大幅增长，部分油田资源较多的企业年报净利润有望倍增，价值投资者可适当关注。油价均价走高 42.1%， 纽约市场交易活跃，多头信心较足。目前市场的利好因素有两个，首先是美国能源库存数据在中等水平波动，其次是美元创高回落，美联储货币政策态度偏向鸽派。2018年油价的大幅度反弹，主要归功于金融市场主力机构的推高行为。在经历了长达三年的低位之后，机构借着部分国家或地区能源需求增长的东风，推动油价反弹获利。目前国际油价的偏强势格局并没有改变，年内仍有突破70美元的可能性。油价下行至55美元关键支撑位反而是小概率走势。2017年国际油价主要在40到55美元每桶的价格区间波动。2018年的国际油价主要在55到75美元每桶之间波动。今年以来的平均价格已比2017年的平均价高出了 42.1%， 而七月至今的下半年时间里，国际油价较上半年又有所提高，平均价格要比上半年走高 13.8%。 油价走高会为油气企业带来同比增长的收入与利润。国际油价走高，油田资源较多的企业受益较多，比如中国石油半年净利润高达 270.8 亿元，同比增长 113.7%。中国石化的半年净利润为416亿元，同比增长 53.55%。 广汇能源半年净利润增长 8.67 亿元，同比增长 695%。 中石化表示，油气价格走高，企业产业链进入了良性循环格局，开泰、炼化等上游业务的经营状态改善，盈利能力提高，企业管理层也提升了对下游业务，主要是零售业务的结构扫整，根据不同区域优化了产品种类与服务。油气企业可调整经营减负。某广东民营企业高管表示，油价走高过程中，运营成本也相对提升，对于物流、进出口、管网企业会产生一定的负担。如果企业前期没有调整经营，将会感到压力增大。另外，部分企业在2015年到2017年期间受累于低油价，亏损严重，2018年仍需要旧账承担损失。由于下半年油价向好，且有继续走高的可能，多数油气企业对三季报的预期较好。其中荣盛石化预计三季报净利润 15.55 亿元至 18.66 亿元，增长幅度为零至 20%。恒益石化三季报净利润同比增长 62% 到 78%， 超过22亿元。为此，随着 A 股市场温暖，油气企业的价值投资趋向走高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